岁男孩娶了18岁的新娘，可相比于身边的未婚妻，他却更喜欢兜里的玩具。只是在这个星球，智能科技生物被视为禁忌，就算是作为宠物也不行。男孩还不知道自己闯了大祸，直到机械蜥蜴被一把利刃刺穿，整个会场的骚乱才终于平息了下来。That technology is forbidden. Don't tell me you're all afraid of a little toy. Afraid? 眼看一场婚礼就要变成辩论会，新娘的父亲，也就是这颗星球的皇帝赶到了现场，表示尊重新郎一方的传统。一个小玩具罢了，没什么大不了。他真正在意的是刚才在婚礼上动刀的男人，对方给他带来了一份记忆拷贝，那是发生在某个沙漠中的一幕。地底似乎潜伏着某种不明生物，仅只是一瞬间，便将负责开采香料的士兵一口吞下。可面对这样的怪物，带来芯片的德斯蒙德是如何逃脱的呢？为了搞清楚原委，克里诺皇帝当即召见了对方，身边还有来自姐妹会的卡莎，他能够凭借一些细微的动作，甚至直接侵入男人的思想，从而判断对方有没有撒谎。可以肯定的是，芯片中的记忆没有作假，而那种巨大的生物也是真实存在的。皇帝暂时相信了德斯蒙德，可就在这天晚上，卡莎竟遭到了入侵对方思想后的反噬，巨大的眼眸中似乎充满了腐败与死亡，而一切的起点又似乎来自于帝国的公主，也就是昨晚刚结婚的新娘。随着卡莎从噩梦中惊醒，她匆匆和公主告了别，立刻搭乘飞船回到了姐妹会所在的星球。自从上次的灭世预言现世后，瓦利亚便开始了布局。她本想吸纳帝国的公主加入姐妹会，随后扶持对方坐上皇位。如今公主又跟另一颗星球的奇斯公爵进行了联姻，未来姐妹会的势力必将扩展到整个宇宙。计划原本进行得很顺利，可卡莎却带来了公主穿着婚纱被吞噬的噩梦。她担心姐妹会会因此遭到帝国的清算，提议终止计划。然而瓦利亚精心谋划了数十年，又怎么会因为一个梦而改变呢？只是她没想到的是，想破坏这段联姻的其实大有人在。就在这天晚上，公主去了酒吧放飞自我，而还不知道绿帽为何物的新郎官，此时却正坐在走廊里，为丢失了心爱的玩具而痛惜。德斯蒙德悄然坐到了对面，男孩表示自己来求亲，只是不希望再有战争。岂料德斯蒙德却说联姻换不来和平，只有战争中的某一方获得胜利，才能真正的结束战争。说话间，男孩只觉得一股灼烧感从体内传来，淡红色的火星破体而出。德斯蒙德用他掌握的神秘力量，将男孩彻底化作了一团焦炭。而就在几光年以外的姐妹会基地，卡莎也受到了来自同一种力量的侵蚀。尽管他找到了瓦利亚求助，可教会内根本没有这种力量的记载，众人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卡莎死在了面前。瓦利亚绝望地看着这一幕，这景象就跟他多年前看到的预言一模一样。